熊猫2号馆中，铁打的福猪猪，流水的邻居们。福宝回国1年多，见过的伙伴差不多都有一个足球队了。第一个邻居是和和哥哥，和和还经常爬高看福宝，他们俩的内射还能互相看到对方。福宝也很喜欢这个邻居哥哥，俩熊经常隔墙对话。福宝的另外一个邻居是一宝大叔，他俩最默契的就是各守着院子的洞门一起约饭。福宝的第2任邻居是琳琅，也是福宝特别崇拜的姐姐，只要一有时间就看琳琅姐姐爬树，边看边羡慕的不得了，咋还有熊比自己还厉害呢？每天都在苦恼怎么与琳琅姐姐搭上话。福宝的另外一边邻居是翠翠，是个安静的哥哥，在外面他俩几乎不交流，不知在内社是否一样。福宝现在的邻居是姚曼，爱宝的亲大姐，福宝的亲大姨，虽然年龄不小，依然热爱爬树整活。福宝还在院子里静静欣赏过亲大姨的爬树风姿。琳琅搬走后，现在的新邻居是友友，友友还爬高偷偷看福宝，偷感有点重，好像怕福宝突然发现他。等福宝转头过，他又快速把头低下去，还没熟，有点害羞，哈哈。除此之外，熊猫2号馆的另外一个院子住过泰山、糯米以及如今的意义，他们也都是福宝的邻居。在这看着呢。拍呀，把他2个手都拍上，把他2个手对，把他的姿势拍上。小点声，小点声。